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贝，一个赛道能用3口吃完的女子。最近在家里边做的最多一件事是什么？翻冰箱。你看，我今天搜摸了一下我的冰箱，冰箱里面还有很耐放的胡萝卜、洋葱，然后还找出了2斤冻着的羊肉。这些食材组合到一块，不就是一顿香喷喷的羊肉手抓饭吗？穿越四季，我们即将看到人和自然的馈赠。我们开干吧！我这么傻乐的人，唯一能让我哭的估计就是切洋葱了。这个羊肥嘟嘟的，我喜欢。把这肥油挑出来，一会儿先煸它。羊肉冷水下锅，水开后捞出，洗干净血沫子。锅上油，少放一点油，下入羊肉煸炒，下入胡萝卜，下洋葱，撒点孜然，来点盐，贼香。成品好不好看？蒸40分钟是不够的，我中途打开看了一下，40分钟完全不够，羊肉还是咬不动的，完的。我又摁电饭锅，又按了1个半小时，羊肉才能吃了。扎个头发开干，动画片里面怎么说？接受美食的暴击吧！吃这个手抓饭一定要配个什么夺命大乌苏。开瓢，爽！你看这气儿，来一口。有没有人能告诉我为啥它叫夺命大乌苏？它为啥夺命？620毫升比一般的500还是550要多一些，对吧？还有说它度数高，它酒精度数就4度嘛。快尝一个羊肉，刚做的时候已经香喷喷了。羊肉太好吃了，羊肉真的太好吃了，就是奶香奶香的味道。然后他们本地的是黄萝卜，对吧？最后再焖上一小把的葡萄干，味道贼棒。油香油香的。对了，我看各地都有什么各种面的做法，什么豆角焖面呀、重庆小面呀，然后我们陕西的油泼面、臊子面、橄榄面洗的特别多。但是饭的做法，你看除了炒饭、焖饭，可能最有名就是手抓饭吧。还有啥饭？你们知道的可以弹幕或者评论告诉我。来，我们干一个。乌苏这个酒不错，之前每一次喝不出来味儿，今天一个人在家其实也能喝出来酒味儿嘛，对吧？临出锅前再放葡萄干，不然葡萄干一弄就不好吃了，对吧？谁说我们西北的美食都是重口味？我觉得手抓饭就是充分发挥食材的优点，然后做的咸淡适口的一个美食。咱们放点油泼辣子试试，来一点点。陕西人家里最不缺的就是油泼辣子。这还有个热乎的，新鲜，刚开。油香油香。好多人说，为你的鸡精不敢放那么多，这是芝麻。我们本地人泼辣子一定会放芝麻。美得很。到油泼辣子的发饭，美不美？油泼辣子绝对是一个泥石流，你知道吧？啥东西一放都是辣子味儿。我觉得我才是个泥石流呢，吃啥吃到最后都是油泼辣子加生蒜。陕西吃法。还教你一个。哎呀妈呀！我今天喝乌苏咋这么好喝？对了，你有什么喜欢喝的啤酒、白酒，就可以在底下给我留言，给我推荐哦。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里啦！喜欢我的话一定要点赞、转发、评论哦。这天在家，你闲的无聊，你吃什么？告诉我，我给你做。来，敬你一个，干杯！